去看看风景。公子若不闲，请上大船来，共饮一杯吉祥酒。不是看水景吗？一起啊。小娘子，你要是再晚上去半步，你家公子怕是要被拉上船喝酒喽。侯墨辰月自是高攀不上姑娘，但还是想问一句，姑娘可有婚配？我没有婚约在身，但我以心属一人，我对她